漂亮。当棺盖被打开的那一刻，在场的所有人都被眼前的这口黑色棺材惊掉了下巴。为了防止暴露在空气中的棺材干裂变形，考古队员采用洒水保湿的方法对棺材加以保护。棺材的顶部呈弧形，底部呈方形，这样的设计也体现了古人对天圆地方这一概念的理解。墓葬的周围早已围满了看热闹的群众，这时所有人的目光都投向了黑棺的底部，一捆麻绳。这捆麻绳是2000多年前人们在搬运棺椁时遗留下来的，这很可能是古人在吊运棺椁的过程中，由于棺材过于沉重，一时无法取出，只好将其割断，最后遗留在了棺椁的底部。没想到经历了2000年，竟还可以保存下来。我们刚才看到的这具黑色棺椁，是在安徽省六安市的一处建筑工地上被施工人员发现。当时一共挖出了2座墓葬，2座墓葬之间的间隔只有10米。面积较小的为 M566 墓葬，面积较大的为 M585。拆掉 M566 棺椁周围的外藏椁以后，考古专家发现里面有大量的珍贵文物。打开 M566 的内棺以后，发现里面有一具女性黑色人骨，这让专家感到十分的诧异。难道 M566 的主人生前是被人毒死的？在 M585 的外藏椁中出土了大量的兵器，这时出土的一件青铜宝剑让考古队员们热血沸腾。这2座高等级墓葬来自哪个朝代？墓主人是谁？两者又有怎样特殊的关系？接下来带领大家走进本期视频陆安双墓之谜。新进来的朋友可以加个关注，点个赞。偷偷告诉大家，长按点赞2秒可以触发特效，超级赞哦！这一天，安徽省六安市经开区的一处建筑工地要修建一个大型的游乐场，几台挖掘机正在紧张地挖掘游乐场的地基。当他们挖到地下15米处时，发现挖出来的泥土颜色与众不同。还没等工人反应过来，挖掘机就被什么东西挡住了，怎么挖都挖不动。工人决定下去查看，这时工人突然看到泥土中有一些大型的黑色木方，这让施工人员们一头雾水，不会挖到古墓了吧？为了不耽误挖掘进程，包工头决定上报给六安市的文物保护局。随后一支考古队就来到了现场。通过初步勘探，这里一共有2座古墓，它们的年代都是战国时期的。考古队员在清理古墓上面的封土时，意外发现了一个盗洞。庆幸的是，盗墓贼只挖到了地下3米，如果盗墓贼再往下盗挖几米，估计就能和墓主人照个面了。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盗墓贼挖到地下3米就停止盗掘了。最后，这2座古墓也就幸运地保留了下来。经过紧张的考古发掘，墓穴的主体结构显露了出来。这座大型战国墓葬保存得非常完整。考古队员最先打开这个棺椁是 M566， 因为没有遭到盗墓贼盗掘，所以墓中出土了大量的陪葬品。因为地下水渗透的原因，考古队员拿来海绵对外藏椁里的水一点一点地吸出。当外藏椁的积水排干以后，才将里面的珍贵文物一件一件地取出。当考古队员清理到一件铜鼎时，发现里面有大量的动物骸骨。这一发现在当时引起了不小的轰动。通过工作人员的取样研究以后，发现这些动物骸骨为牛骨和猪骨。因为当时铜鼎里面有大量的积水，被围观的群众误认为是骨头汤。其实这些动物骸骨只是当时古人的祭祀用品。为了解开 M566 墓主人的身份，考古专家决定将棺椁运回皖西博物馆。当考古队员用木凿打开棺盖以后，里面的棺液不停地往下流。把内棺的盖板揭开以后，呈现在众人面前的是一棺浑浊的液体。为了保护棺内的文物，考古队员决定把棺内的液体排出。棺内的液体排干净以后，一具完整的骸骨呈现在了考古队员面前。在人骨的上方散落着数量众多的玉器。在清理 M566 棺椁的同时，考古队员在 M585 棺椁的周围发现了大量的陪葬品。看到陪葬品的考古队员兴奋不已，墓中出土了大量的人头形状的陪葬品，还有数量众多的
同个兵器。因为天气异常的炎热，为了防止墓中的珍贵文物免遭破坏，考古队员开始反复的喷水加湿。这些铜戈的刃口，即使经历了2000多年，看上去依旧寒光闪闪。令专家感到诧异的是，这些兵刃不但没有生锈，而且还锋利无比。一件长条状漆木盒震惊到了在场的所有人。这件漆木盒其实是一个剑匣，经历了2000多年，剑匣上面精美的花纹依稀可见。打开剑匣以后，一把完整的青铜剑呈现在了众人面前。这把青铜剑长61厘米，剑柄上缠绕着麻线，剑格上镶嵌有绿宝石，做工十分的精美。出土的铜戈和青铜器与墓主人存在着怎样的关联呢？专家表示，从墓中出土的兵器可以看出 ，M585 的墓主人极有可能是一位战国时期的武将。让人遗憾的是，考古队员把棺椁周围的陪葬品全部清理出来以后，也没有发现一件与墓主人身份有关的器物和铭文。为了揭开墓主人的身份，考古队员决定拆除棺椁外层的椁木。随后，一具方形黑色的内棺显露了出来。这个黑色的棺椁，即使历经了2000多年，却丝毫看不出有任何腐烂的痕迹，能完整保存到今天，可以说是一个奇迹。漂亮！当棺盖被打开的那一刻，所有人都被眼前这具豪华的黑色内棺惊掉了下巴。它的顶部呈弧形，底部呈方形，这不是古人普遍认为的天圆地方吗？墓葬的周围已经围满了前来看热闹的群众。这是考古队员在棺椁底部发现的一捆2000多年前的麻绳。这一发现着实让在场所有人大吃一惊。没想到2000多年前的麻绳竟然还可以保存下来。棺椁外层的文物已经基本清理完成。由于这里的围观群众太多，为了保护棺内的文物，考古队员决定将棺椁运回博物馆。由于棺椁的本身太过于沉重，本来计划用5吨的吊车，最后只好换一辆可以承重25吨的吊车将棺椁吊起。经过艰难险阻，工作人员终于把棺椁吊了起来。这个时候，一些迷信的围观者燃放起了鞭炮，以此避邪。现场的气氛格外的忙乱而又欢快，揭晓谜底的时刻即将到来。来到皖西博物馆以后，考古人员决定打开 M585 的棺椁，和 M566 棺椁一样，也是异香的溶液。把棺液排干之后，让人感到诧异的一幕发生了：棺椁中的人骨是男性，这些人骨的摆放位置非常的凌乱，像是生前遭受酷刑被肢解了一样。当考古队员把棺椁内的尸骸全部清理出来以后，竟有了一个惊人的发现：这位身份显赫的墓主人竟然没有头颅，而且除了凌乱不堪的人骨以外，没有发现任何的陪葬品。通过对这2座古墓出土的文物层层分析，考古专家判定这2座古墓均来自战国晚期的楚国。通过对这2具人骨的深入研究，最后判定 M566 的墓主人为女性， M585 的墓主人是男性，2位墓主人均为35岁左右，墓葬形式十分相似。2位年龄又相仿的一男一女，他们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他们又是什么身份？为了解开墓主人的身份，考古专家首先对2座墓葬出土的文物着手研究。2座墓葬都出现了仿铜陶鼎，而且2座墓葬中各有10个陶鼎，10个陶鼎也就是5对，这恰好符合大夫5鼎的规定。所以考古专家判定，这2座古墓的墓主人应该是大夫级别的人物。这2座墓葬虽然都出土了非常多的陪葬品，可是，在众多的陪葬品中，却没有一件与墓主人身份有关联的文物，而且也没有出土任何文字性的记录。这对考古专家揭开墓主人的身份带来了不小的挑战。经过3个月的考古研究，考古专家推测这2座墓主人应该是夫妻关系，也就是说，这2座墓葬是夫妻合葬墓，他们的身份应该是战国时期大夫级别的人物。墓主人的身份之谜是揭开了，可是 M585 的头颅去了哪里呢？
在郑州大学的人骨考古实验室，考古专家对男性墓主人的骨骼进行了一次全面的检测与分析，最后得出了一个结论：墓主人是被人斩首的。在一次作战中，因为受伤被敌人俘虏，最后被敌人斩首，然后拿去邀功领赏，最后只留下了尸身，所以下葬的时候也就没有头颅。随后，考古专家又对 M566的墓主人的骸骨进行了全面的检测和分析，最后发现墓主人并没有中毒。专家分析，墓主人的骨骼之所以发黑，主要一个原因就是棺椁内有大量的积水，人骨和陪葬品长时间的浸泡在一起，导致墓主人的骨骼与这些泥土纺织品混合在一起，最后产生了化学反应。所以，当考古队员打开棺椁以后，看到棺内的骸骨呈现出黑褐色。通过现代技术，考古专家复原了 M566墓主人下葬时的情景。这位贵族妇女头枕玉璧，手里攥着串状的佩玉，脚踏2条玉龙。你对安徽发掘出土的这2座战国楚墓有什么看法？欢迎留言讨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